妮娅，你快看，我知道，开的好大呀，好壮啊！那边那个还有一个，所以我那天就郁金香就没找种子。他们家那边郁金香有个紫色的，蛮好看的。这个是，对，这个到底是海棠还是樱花？樱花应该是樱花，是吗？应该是樱花。你看它这个，哎，不，你拍一下，我也不确定。我拍一下。因为可能是单层。今天揭晓秘密的时候到。哦，樱花。然后人家说这个不是鸢尾，确实樱花。这我一问丽丽，丽丽说这不是鸢尾。燕子花。因为我们院子里确实有鸢尾，还有这个新开，这新开的。哦，这是新开的。葱莲。银莲花。哦，抗肿瘤，抗炎。Hello guys， 欢迎大家再次来到我们频道，我的名字叫 Harold。快，这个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米娅，我有点晕这个。然后今天我们去那个早上去采购了，采购完回来呢，就先量一下，要量一下这块区域的大小，因为要买那个看中了室外家具，所以说回来量一下，看看那室外那个家具能不能 fit 到里面。然后那个伞的话，就是放那边吧。不会挡那个伞，如果放在这儿，你知道吧？啊。这个四个砖啪一下之后，这边刚好能伸过来，因为这个叫什么？紫藤。紫藤的话，它掉下来也不影响这个，啊，伞这么过来也行，其实。嗯。几米几？3.8米。多少？你要走到哪个地方？走到这儿是吧？对啊。还是离天报更远点是吧？嗯。你就按2.8米算吧。2.8米。嗯。那个伞是3米的。3米到这儿。可以能全部挂住，那好大一个伞啊。嗯，然后量完了差不多可以 fit in， 所以说我们现在要去把那个伞啊还有那个户外的沙发买回来。嗯，你看我们这还有那个大花，那不那黄色那个，嗯，不知道是成片的这个。走了，买家具去了。那边有个篮子，给你看个篮子哈。哎，哇，这个好蓝啊。对，哇，给大家看这花，哎，一个爪子，我的哇，这一片好像都是，它都会开，啊，这种大的都是，这个不是，啊，这个不，这个是，哇，这个，那这一片都开成那种花也好漂亮，是。再给大家看我们的前院，又是五颜六色，但是这个真的是樱花，樱花又分为很多种，它分单片的单层的樱花和多层，我们这个是多层的樱花，就开的比较晚，那种道边那种单层的樱花就开的比较早，嗯，但是现在只开了一半。嗯，还有那一大片还没开。过来 Briscoe 买东西，对，米娅买了个新帽子。我知道大家肯定要说我这颜色了，但是奈何我今年特别喜欢墨绿色，不知道为什么。然后我就顶着各种不太好的东西，我就觉得我还是买了吧。我们要买的就是这个大伞。刚才我们俩冲进去买那个凳子嘛，椅子啥的，雨伞啥的，但是还是在纠结一个问题，到底是买那个我们看中的是那个铝制的，白色木头的铝制的户外的家具，然后还有那个现在藤编的，就是藤编的也在新西兰是蛮流行的，所以说现在纠结是藤编的好还是金属的好。嗯，大家有买过那个户外家具的，可以和我们分享一下是藤编的好还是铝制的好。嗯，反正你就这么想吧。嗯，都要放在户外风吹日晒雨淋，这个是妥妥的一定的，这个对，那是肯定的。然后今天那家具没买成，就即使今天买成下单的话，他也没办法明天送，他也只能3到5个工作日内才能送。嗯，这边新西兰就是这样，你买没办法随时买随时送。啥任务？我今天把这种就是像蒲公英啊这种飞毛的这种，到它会传染，到处都是，我赶紧一看见它长花就赶紧拔了啊，拔杂草呗。对，这样省得到时候我拔的再更多，就趁它开花风化之前。然后大家还问草坪里为什么没有杂草。有杂草，只不过是被我们给拔掉了。奇老的蜜啊经常会带他的一个小蓝盆，戴着手套就开始花园到处寻觅杂草。然后这个花之前给大家看的是开的特别艳，然后现在太阳快落山了，它就合起来了。然后门口的樱花再给它差不多一周的时间，它就会全盛时期，开了全盛时期。然后那路边的那几个小的樱花基本就快开谢了。然后他们说那个是日本传来的那种单片的品种，然后这个是就是多层的品种，但是是不是日本来的我也不知道，
它这块外面是粉粉的，然后里面是白的。米娅的任务呢是拔杂草，我的任务呢是给花换盆儿。我给大家看一下米娅买的新的花 Peace Lily。 然后刚才出去买了这个盆儿，这个是 Self Watering， 就是它能自己浇灌的，把水倒在这里面它自己会浇水的感觉。我给大家看，这个是澳大利亚产的，这个是植物种进去之后浇水，水会漏到下面，然后下面的水往上蒸发，会再滋养这个植物。我买了两个盆嘛，第一个盆是给 Peace Lily 的，然后另外一个盆是给我们之前泡的这个天堂鸟的种子的。天堂鸟种子给大家看，发了一点点芽。它这个之前的土好散啊，就不用再捏了，它自己，你看，它自己就掉了，所以说就不用帮它松根了，这里面加上新土。OK， 第一个搞定，第二个就更简单了。打开，现在一二三四五六，六颗种子的状态可以种到土里面。你钻那里干啥去？你发现啥了？啊？你发现啥了？这一块一个根啊。发现宝藏了，不知道是被砍了，我就我一把拿出来之后是这些东西，嗯，但是我赶紧悄悄就埋里边，全花是吧？应该是，因为这边根好多就桃树被你看，你脚旁边，都开始冒芽了，这个吗？嗯，在那边，我得冒芽，我赶紧出来吧。对，这里面全是种子，你不知道是啥。不是，这冒芽，我要出来了。大看这都冒芽了，跟那个竹笋似的，这应该不是竹子，但是具体是什么就。只能等它长出来再说。其实我们花园树下面的面积还挺大的，就这一片一直到那边都是面积。好，我发现这个你看没有，嗯，这上面是在外边卖的，这个好像是这个缠在那个藤上啊，就可以咱们弄个棍子去这边出来棍子这里。就这个野棉花哈，嗯，我之前还说挺好的，后来我发现这件事儿哈，嗯，它的繁殖能力特别强，强到就是大到这边，到本来那边以前都没有，现在蔓延到那边都有了，嗯，哇，所以我就刚才拔掉一些这个是。我给大家看我们的茶树花，有一颗白色的，这颗是粉色的，深粉色，啊，这颗是红色的，啊，那颗是淡粉色。这感觉前屋主把市面上所有的颜色的茶树花都集齐了的感觉。今年这个月季长得好繁盛，剪得多，你看那边红叶全剪的，这剪得多，剪得多，它长得好了。嗯，而就是因为现在长新叶了嘛，长新叶之前就要赶紧喷药，长防止它长虫。对，月季太爱生病了，就像这种，不处理的话，不喷药的话，它就会传染得非常的快，就整棵树都这样。这俩配合，一个喷，一个来这加压。压力满意不？满意，要不然我一个人太累了。我的妈呀，我一个人的话，我觉得一会儿我这腰都断了，不知道为什么这个。之前大家还说这片月季园那个空的地方还可以种点东西，种啥呀？春天一长起来了之后就没有空的地儿了。嗯，主要是之前我们可能剪得太厉害了，或者上次他们好像走在秋天了就那什么了。对，它秋天了就秋天了就不长什么叶儿。月季的花苞也开开了，然后整个一片。而且这个很快，这个已经开出来，啊，但是还有好多都是小花苞。给大家看，擦完之后，你摘了之后，这盆也挺好看，就等它静静等待它开花。